天气很不错。这边是，嗯，大巴。对，对，感觉这种情况下没有太阳，我就不用戴帽子。对，太阳太晒了。只要不下雨，现在什么都行。嗯，其实保持这样的，可能空气质量差一些，但是空气真的也不会特别差。嗯，挺好。就不下雨就行，没什么要求。嗯。这还有这个呢，价格多了一点。哎，我没绕，我当时时间也比较紧。